下面咱们来共读圣经。圣经记载伫两个所在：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五章第三节。新约圣经马太福音第五章第三节。心内上向的人有福气，因为天国是因的。虚心的人有福了，因为天国是他们的。第一个所在是马太福音第十八章第一节到第五节。那时门徒来问耶稣，在天国什么人上大？耶稣叫一个婴儿来，和伊徛在因中间，讲：我实在甲恁讲，恁若无家己改变，变作亲像囡仔，绝对袂通入天国。所以人家己谦卑，亲像这个囡仔，这个人伫天国就是上大。无论什么人为着我的名接纳这款囡仔，就是接纳我。下面信息，咱要请咱的主任牧师、蔡牧师，伊所要讲的信息是牧心系列第四讲，虚心，虚心。啊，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咱要领受上帝话，进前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我感谢你，你搁予阮一边安静伫你的面前，要透过你的话，予阮得到逃亡。你的自由，也明白你的心意。主啊，阮这时静静听候，求你透过你的话，搁一遍帮助阮，更新阮的性命。阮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今日咱所读的第一段经文是耶稣真出名，啊，所谓三上宝训中间的一段话。啊，这段话经文中间的这个讲。心内上向的人有福气，这个有福气哈，意思是讲上界大的幸福，也就是一个人伊对心中画出来讲啊，我多年快乐啊，我年幸福啊。咱常常咧想，咱人生其实咧追求真济无同款的幸福。那咱的信仰咧讲的幸福是啥物？咱信仰咧讲的福气是啥物？甲这世间人所追求的福气较有相共，咱来明白，咱这世间的人常常用伫世间咱拥有的地位、拥有的物件、拥有的名利、甲人生的成就，来评估这个人到底够有福气。咱常常咧看是安尼，如果一个人伊出世的时阵是出世伫一个啊真好的人的厝，啊真富贵的人的厝。咱华固讲，含着金汤匙出世的，哇，这个人实在是足有福气的，因为伊比咧别人吼，较免遐尼拍拼，吼，得当累积真济财产。啊，如果一个人成长的过程中间，伊表现真杰出，成绩拢真好，吼，能够名列前茅，安尼这个人是有福气的人，因为特别有啊，这个智慧，所以这个人是有福气的。如果一个人在经营事业真成功，一切都真顺利，啊，这个人是有福气的人。如果一个人有权有势，安尼这个人就有福气。甚至咱的传统观念中间讲，啊，一个人有济济子孙，哦，讲这子孙儿孙满堂，哦，这个人就是有福气。一个人荣华富贵，这个人是有福气。甚至到落尾，咱讲人肉体活命要失落的时阵。讲一个人寿终正寝，好老去，哇，这个人实在是有福气。这是世间人所看的福气，但是咱详细来想，拄则牧师所讲的这个，咱的耶稣基督，拢无这个福气，这个福气全部拢无发生伫耶稣基督的身上。耶稣基督出世伫一个真上向的家庭，是一个做梦的家庭。伊一生为着传福音的缘故，落落奔波，连啊一个会当回到尽头的所在嘛无，吼，居无定所。伊无结婚，无后代，无儿孙满堂，而且最后
是参死的十字架顶。虽然所讲的世间人所认为的福气，无一件是发生在耶稣基督身上。所以咱今日牧师要甲大家做伙开始来想，咱必须要对信仰重新评估，生活是真正的幸福，生活是真正的福气。如果咱来看马太福音书第五章第三十到十二节，吼，咱有圣经的，咱会当来辨一下吼。这就是咱常常听见的这个八福啊，吼。有的人讲，伊实际算起来是九福，啊，但是详细去看是七福，啊，但是咱传统拢讲是八福。无论安怎，无论几福，咱发觉讲，哎，这福气吼。伊所描述的福气的内容，比如讲，咱看是讲啊，真做天国的百姓，还讲伊要得到上帝安慰，承受上帝所应允的产业，上帝要充分满足因，啊，上帝要用仁慈款待因，因会得到上帝的怜悯。咱话甲讲，这福气安那，拢是甲上帝有关系。好，所以咱会当知影，咱当明白，伫咱信仰中间，咧讲真正的福分。是对上帝遐来，而且特别是对上帝遐来，得到所心灵上的满足，唔是物质上的满足。所以，伫咱信仰中间所讲的幸福，甲世间人所追求的完全无同款。这是咱爱深刻去反省的。所以，今日牧师要开始甲大家将这个焦点啊，放伫这个虚心啊，这个福气顶面吼。咱来看。虚心这个字吼，原文的意思就是讲，伫灵性内底送香啊，是只啊啦，一个人伊感觉讲，心灵感觉真空虚，因为伊所追求世间的一切物件，拢无法度满足伊的是灵性，无法度满足伊的灵命，所以啊啦，伊决定专往追求上帝，甲上帝的代志，这叫做。心灵送香，心灵送香。所以咱看去现代中文有本安尼翻译做讲，心灵家己灵性善车的人，心灵家己灵性善车的人。什么是心灵家己灵性善车呢？就是心灵家己的灵性顶面一无所有，一贫如洗，只会当安那完全依靠上帝的帮助，心灵家己一点啊亏力也无。靠自己的力量，我无法度得到灵性上的满足，无法度得到心灵上的平安，所以我只有完全依靠上帝。这款的人，圣经中间讲，伊有一种福气，就是伊会当承受上帝的国。所以耶稣接续讲，虚心的人，伊的福气上是天国是伊的。现在中文有本翻译说，因是天国的子民。咱顶回有讲过，天国是什么？天国是上帝国。就是上帝作王掌管的国度。亲爱的姊妹，咱看见到一个谦卑、心内颂扬的人，伊愿意谦卑去追求上帝，而且因接受上帝的旨意做伊生活的准则，所以伊时常会感觉讲啊，我伫灵性顶面有欠缺，我有不足，所以我会时时去追求主人的人，这人伊会欢迎上帝伫伊生命中间来掌管。也加做一个上帝产业的承受者，伊的心灵就加做上帝国，因为伊的心灵是上帝作王掌管的一个所在。好，咱既然知影安尼，就是灵性颂扬的人、虚心的人有一种福气，伊会当和上帝来掌管伊整个的性命，伊会当承受上帝的国。所以接下来牧师就要来大家讲三个秘诀。予咱真做一个心灵送香的人。第一个秘诀就是，咱来回转倒转，亲像细汉囡仔。今仔所读的第二段经文，记载一个故事。伊讲有一遍，门徒来找耶稣，门徒就问耶稣一个问题吼。咱看伊问这个问题的动机，可能真无单纯啦。伊就讲伫天国内底，啥物人上界伟大？这个文徒问这个，他可能会觉得，耶稣可能会说，天国里面，你最伟大，将来我做王的时候，你可能有人做宰相，有人做官员，文武跟百官都是你们这的，所以你最伟大。但是耶稣没这样说，耶稣
叫一个囡仔徛踮伫因中间，对因讲：“我实实甲恁讲，除非恁回转，变成亲像细囝同款，哦，变成亲像细囝同款，无恁绝对袂当成做天国的百姓。亲像即个细汉囡仔，遐尼谦卑，伫天国内底就是上界伟大。”耶稣讲：“天国。”可亲像天国的百姓，亲像囡仔同款，啊，咱唔通误解吼，因为咱若去迄个朱里二吼，即马啊八楼还是九楼遐看朱里二吼，你会误会讲啊天国唔着吵吵闹闹，迄囡仔真吵真吵安尼。其实耶稣咧讲这吼，其实咧讲囡仔一个真重要的特质啊，是讲囡仔有一种谦卑的特质。囡仔谦卑的特质来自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囡仔知影家己无完全，靠家己无法度，所以亲像细汉囡仔同款是指这个，亲像囡仔遐尼单纯、遐尼纯洁、遐尼谦卑、遐尼哦不虚伪哦，袂真假。囡仔知影家己的软弱，所以伊拄到困难，伊啊马上找爸母。伊知影家己不足，知影家己是有限制。伫属灵顶面，人上惊的是啥啦？惊过头骄傲，所以二哥书顶讲，人上界大的罪就是骄傲的罪。因为骄傲吼，毋是对派来的，骄傲的人通常是感觉家己真好。啊，这款真可怕的，就是因为咱人感觉家己真好，所以伊会骄傲起来的时阵，伊自然而然用家己去取代上帝。所以咱爱亲回转亲像囡仔，知影家己是无完全的，知影家己是软弱的。既然知影家己无完全，知影家己软弱，就是会专心去信靠上帝。咱知影囡仔知影家己不足，所以会对父母、对世代完全的挖苦。咱回转亲像囡仔的意思来讲，学习囡仔完全信靠上帝。当一个人愿意完全信靠上帝、挖苦上帝，伊就设法去明白上帝的心意嘛，就设法去照上帝安尼的计划去做。然后对设法对上帝遐得到快乐，去完成上帝的心意。所以，如果咱来当亲像细汉囡仔，相款谦卑、挖苦，这款的人伫上帝眼中是上界伟大。当一个人无愿意谦卑承认家己是灵性丧向的人，是无属于上帝国的。这是一件真重要的事，但是也是真困难。学习的一件事，我捌看过一个见证。这个见证吼，是啊，咱知影咱台湾过去有一个枢机主教，叫做善国喜吼，这是天主教的枢机主教。伊伫伊人生生命最后一个月，伊有写伊一个真重要的人生的体会。伊活九十几冬吼，伊讲伊自年轻的时阵吼，伊加入耶稣会。七十当，伊讲伊每一工拢祈祷，后来伊做主教了，每一工伊拢会主持即个弥撒吼，主持礼拜。伊感觉讲，伊个性甲上帝真亲近，但是伊心中有一种讲袂出的感觉。伊感觉讲，伊虽然甲天父上帝真亲近，但是伊个性甲耶稣有一点仔距离，伊伫无法度理解为虾米有即款的感觉。当伊年老的时阵，伊破病，伊生癌，住伫病院，身体真虚弱，甚至真侪啊，年轻的时阵会当做的事，即马拢无法度控制，身体无法度控制，啊，心神想要做安尼，但是做袂到。伊讲有一天，伊破病，巴肚痛，啊，巴肚痛，想讲赶紧走去便所，吼，啊，要赶紧排泄，但是讲行袂到迄个便所的时阵吼。剩三步路，啊，煞控制袂住，啊，煞规个垃圾拢排出来，啊，煞规个衫吼拢垃圾去，啊，这时阵伊无法度吼，啊，伊就叫迄个咧照顾伊的迄个查甫的看护吼来协助伊，啊，讲这看护因为半暝吼去擦车吼，啊，可能心情无好吼，啊，帮伊把这衫脱开吼，啊，也整理遐衫，然后伊讲吼，伊规身躯脱八体吼。坐伫迄马桶顶面，迄个查甫看护，但伊洗身躯吼，
用个水来冲伊，啊一边冲吼，甲像大人咧骂囡仔同款讲，啊你看三步路你也忍袂掉，啊害我安尼这么晦气，吼、哦，一直咧指责，啊个心情无好了吼、哦，啊所以伊讲伊迄阵啊乖乖坐伫遐吼，互伊安尼念啦吼，但是迄个时阵伊发觉伊规身骨拢痛痛吼，伊看到迄、那个伫壁顶面吼。迄、那个十字架顶的迄个耶稣基督吼，有那是规身骨拢烫巴体。迄时阵吼，伊感觉讲，伊过去二十诶，过去几啊十冬所养成的迄个尊严、迄个自尊吼，完全被拔去。伊才明白讲吼，伊做一个圣职人员，伊所穿的迄个大礼服吼，上过头重。伊做主教的地位上过头悬，地高。伊失去伊做人的原形，所以伊迄个时阵烫巴切，亲像一个囡仔同款，坐伫遐完全无助，靠家己一点仔能力也无。伊看到十字架顶的耶稣基督，甲伊是共烫巴切的时阵，伊讲，伊突然间伊感觉，伊亲像被耶稣基督迄款的疼完全包围，伊感受到无。对头，对细汉到大汉，唔捌感受到迄款的幸福感。伊讲，这就是倒转亲像囡仔，我靠家己一点仔气力也无。伫主耶稣基督的面前，伊承认家己无能为力，就靠赖主耶稣基督。请兄弟姊妹，唔嘛，咱每一个人唔通听啊，到迄个时阵吼，咱较。知影讲靠家己无路用，咱应该爱回转亲像囡仔同款，时时刻刻去追求咱的天父，咱的主耶稣基督伊的心意，然后靠着伊给咱的快乐，来一步一步行远，满足上帝的计划。这是咱第一项爱学习的。咱要学习第一项，咱也爱当咱进入第二项的时阵，会当帮助咱。恢复到会当，予咱会当啊学习第一项的这件操练哈、哦。第二项就是予上帝做第一位哈，加、哦、做一个谦卑哈、灵性颂扬的人，爱回转亲像囡仔同款专心信靠上帝以外，就是咱会当学习将上帝摆点伫咱人生顺序的第一位。当咱加做一个耶稣基督的门徒了。咱就变换了主人，而且开始活在伫新的主权下面，因为咱已经降服，将生命主权完全交托给基督，伊是新的掌管者。当咱每一天追求伊的旨意，而且遵照伊的带领去行的时阵，咱才会当享受伫耶稣基督内底的新生命。咱过去可能是事业的路在，是工作的路在。是钱财的路在，这时阵咱来宣告耶稣基督是主，将耶稣基督放伫咱生命的第一位，就是咱来做一个宣告，宣告耶稣基督是咱的主。既然耶稣基督是主，咱就爱学习顺服主人的功课。咱知影照上帝的心意吼，咱的生命中间有一个顺序，就是上帝伫第一位，咱人伫第二位。然后上帝所赏赐咱的物质是伫下面，因为安尼吼，即个物质才当服侍咱，咱食做即个金钱、财物、产业的主人。好，啊，如果咱啊将即个物件倒变过来，物质啊，即个金钱食做咱的主人的时阵，咱会将上帝放伫次要的地位。上帝变做啥物事？就是咧满足你的需要的时阵，一个人，一个神。你需要什么？你对伊特啊，干那亲像你咧做上帝的主人同款。所以咱来从这顺序来倒变过来，和上帝做主，然后咱照伊的心意去管理伊所赏赐予咱的这些财物。所以咱来宣告耶稣是主，然后安那爱亲像顶回牧师来大家讲的，爱先求上帝的国的事，学习和耶稣基督做第一位，咱就爱。亲像主耶稣基督所讲的，你乃先达先求伊的国甲伊的义，这些物件拢要加添予你。即咱顶顶礼拜咱就分享过，意思就是讲，咱要去追求生命中间上界重要的事，
就是让上帝在我们生命中间掌管，然后过一种合乎上帝旨意的生活，这是让耶稣基督做主的内涵。我们常常想到这世间很多东西有些地高哪用别的神，这神其实是不是在指偶像而已，是指世间一切的东西。如果你若用世间一切的东西代替上帝，我们的劳苦就比较低。如果你让你的工作，你的孩子真多代替上帝的地位的时候，我们的劳苦就哪来哪低低。所以亲爱的姊妹，我们学习将上帝放在我们生命中间的第一位。最后一项也是一个很重要的操练，真多一个心灵颂扬的人要学习的，就是要将荣耀归给上帝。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操练。我们知道一个骄傲自大的人常常要将荣耀归给我们自己，但是谦卑心内颂扬的人要将荣耀归给上帝。我们看到耶稣基督用他一生来荣耀上帝，所以他说我无求家己的荣耀，所以咱看见着一生所做，拢毋是要追求家己的荣耀，来乒乓家己所做，反倒等以只满足上帝的心意，荣耀上帝。所以对这牧师有两项提醒，第一项就是咱来明白，咱生命的目的就是为着要荣耀上帝存在。如果你若确实安尼想，你有这款观念存伫你的心中，你就能克服你人生上面的软弱。因为我们人有这种缺点，就是常常要将功劳抱来自己的身上，要荣耀自己。所以特别是站在我们台面的这些属灵的领袖要特别细腻，我们所做的一切，比如说牧师在讲道的服侍上面，我常常要去想，我是要让上帝欢喜，还是要让人欢喜？我是要荣耀上帝，还是要荣耀自己？包含我们在做手所做的工作，比如说耶稣基督也说，你们在施舍的时候不能死去乒乓，不能在你头前分扫角，我说、啊、我已经在施舍，我在做大好人。这是当时的法利赛人，他们将施舍当作一种啊，让自己这条乒乓乒乓自己的一种工具。所以耶稣说我们不能这样，我们将所有的营养都归给上帝，因为我们可以做这些东西是因为来自上帝的恩典。再另外一个操练，就是亲像圣经中间一个很重要的人物行西的约翰同款。我们知道当主耶稣基督打出来传道的时候，那个时候有一段时间他跟行西的约翰的侍奉有钉塔、哦、就是耶稣也去受行西的约翰的洗礼。后来耶稣带他的门徒在犹太地行洗礼，行洗礼约翰在这个哀伦的地方行洗礼。有一天这约翰的门徒走去了他的老师说，说先生啊，那个早前、哦、你来洗礼那个耶稣、哦、现在也在洗礼、啊、结果、哦、正人都往他那里去、哦、他现在外出名大都往他那里去、啊、想说可能要提出行洗礼约翰，说我们来想一些办法将人吸引过来。但是耶稣基督约翰对他们说，他说若不是对天顶所属的人，不能得到什么。我也说过，我不是基督，我是奉差遣在他头前替他铺路的，你们自己可以为我做见证。他用一个譬如说，他说带新娘的是新郎，新郎的朋友站在你旁边看见新郎，听见新郎的声，他就喜乐。所以他将他自己比如做新郎的朋友，将耶稣基督当作是新郎。他说我听见新郎的声音，我就欢喜了，我就喜乐满足。然后他说一句话，他说他的确兴旺，我的确衰微。牧师爱大家知道，他当时能说这句话是不简单的，因为他当时的影响力是非常大。咱看见在福音书中间说，群众是对耶路撒冷犹太全境约旦河一带四围都带到他的面头前接受他的洗礼，甚至耶稣基督也接受他的洗礼。在圣经中间我们也看见到他的洗礼影响力大到一个程度，让当时的王希律王
都怕他，因为他公开接臂希律带西罗底是不合法的、啊、所以这个希律就借一个机会来抓起来，后来将他来处死，将他的头来斩下来。但是他的影响力没因为这样就消失了。如果看使徒行传到十八章的时候，有出现一个人叫做阿波罗，圣经中间讲，伊干那知影约翰的洗礼嘛？咱若继续看，看到十九章，咱看见着，保罗伫以弗所嘛拄着约翰的门徒。咱来理解哦，使徒行传咧写的，这是主后五十二年，或者是讲更较晚的时期。约翰伫主后三十年的时阵，伊就受处死，一直到伊死了二十几冬。也影响力也持续伫外邦的所在，地中海周围产生真大影响力。所以伊当时阵是一个真有影响力，会当讲是举足轻重的角色。但是当伊知影伊影响力比另外一个人取代的时阵，伊谦卑讲：“伊的确兴旺，我的确衰微。”这是一件无简单的代志。照咱人性来看，我相信咱每一个人做袂到。但总是因为约翰伊明白，这是上帝心意。上帝所抹油的基督，就是主耶稣。伊明白耶稣基督的地位，所以伊将这荣耀归乎伊，而且知影我的衰微要乎主得到荣耀。亲爱兄弟姊妹，咱的生命嘛应该安尼。咱今日被创造来，就是要为着用荣耀上帝来生，毋是为着荣耀家己。如果咱来当，因为主耶稣比高古，咱的心满意足。这是咱学习虚心、学习灵性颂扬的一条正确的道路。所以这时刻，我需要为大家来祈祷。咱将咱的目睭开起来。咱今日领受上帝的话，咱来学习虚心的功课。咱来回转亲像细囝。让上帝做咱生命中间的守卫，也将所有的荣耀拢归给上帝。如果你若愿意安尼回应上帝话，你能将你的手举起来，好，举起来了，等下牧师会替你祈祷，好，放来。这时阵牧师也要为着咱中间心神肉体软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如果你有心神忧伤，也是肉体有拄着困境，你需要别人替你服侍祈祷，你能将你的手举起，吼，咱的服侍同工会当来协助，吼。咱后壁中间有，吼，你举嘞，吼，啊，一直到咱的同工出来，啊，伫你的身躯边，吼，咱请咱服侍同工，诶，这个时阵会当来到这兄弟姊妹的边啊，来做服侍，吼，你手举嘞，啊，咱的同工会当持续，吼，咱请咱的协会员中级会当协助来祈祷，吼。阿伯遐阁有吼，阿伯遐有姊妹需要人祈祷吼，阿伯遐吼，咱拢会当替因来祈祷吼。其他的人，咱伫心中默祷吼，求上帝用伊的圣神充满咱，好来咱回转亲像囡仔，将上帝放伫第一位，也当用咱的性命来归荣耀服主。咱同心来祈祷，使阮的主，阮感谢你的恩典。感谢你拣选我们成为做你的儿女，所以我们是何等大的福气，认识你，也能因为你的话语来改变我们的生命，让我们成为上帝国的子民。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第一遍在你的面前也举手这兄弟姊妹，让因回应你的话的心，也能得到坚固，用因的生命来荣耀你。我也将我们中间心神肉体软弱的兄弟姊妹，我安全交代在主的手中，求主你赐福保守看顾，求你用圣神亲自医治因，赐了复原的气力，有忧伤的求你安慰因，让因会当勇敢起来。求主帮助我们在座所有兄弟姊妹，因为你的稳定充满信心，安尼祈祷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